要来看到昨天在桃园的芦竹区一栋豪宅里面传出一起丈夫勒毙妻子命案，而根据了解，妻子在航空公司里面担任座舱长，双方冲突起因疑似是因为经济因素。那么这一对结婚20多年的夫妻，两人婚后没有子女，其中呢55岁丈夫曾经开过眼镜行，但是目前无业。昨天两个人疑似是因为要谈离婚，结果发生争执之后，55岁的詹姓丈夫一怒之下就徒手把妻子给勒毙。事后他还打电话给朋友来哭诉，说自己闯下大祸了，下辈子再做兄弟。当时朋友惊觉不对劲，赶紧来报案。那么警方赶到的时候，妻子已经死亡了。至于这名男子呢，他则是企图要轻生，就当场遭到警方压制送医。而根据死者家属透露了，这詹姓男子呢，他先前是开眼镜行，但是妻子是帮他付了1000多万元。在眼镜行收掉之后，先生无业在家，甚至还诈骗朋友100多万。那么妻子为此萌生了离婚念头，想到嫌犯还放话说要杀害妻子，没料到这回真的发生悲剧。今天凌晨2点多，台中市警方执行酒驾取缔任务，那么就在自由路巡逻时候，发现一名男子疑似酒后骑车，拦下来要求酒测。想到的男子呢，先是要求警方宽限他一点时间，之后他才要来测。警方当时很有耐心，等了他15分钟，还给他喝水解渴，让他休息。事后酒测值是0.67毫克，违规超标了。想到这名男子反悔了，他说自己要改成拒测，罚9万块钱。这下把远景惹毛了。针对话题来看，到是高雄市长韩国瑜他的粉丝后援会传出说有网友留言要用炸弹炸死总统蔡英文。那么经过警方追查，这名网友是一名住在高雄旗津区的61岁陈姓男子。昨天晚间呢，这名担任保全员的男子被传唤到案，但是他说自己不晓得这样的留言会触法，而警方在侦讯之后将他是依照恐吓公众罪函送法办。至于韩国瑜则呼吁了，希望网友不要有过于激烈的言论。近来92共识议题成为了蓝绿两党隔空交火的话题，其中我们就要来看到国民党立委蒋万安，他因为在政论节目上面表态说支持总统蔡英文所提出的4个必须，他认为呢蔡总统是对的，结果因此遭到蓝营支持者辱骂，说他是台独分子，还批评他说对不起祖宗，你爷爷知道吗？好，倒是媒体人冯光远现在就贴上这张照片，找来了已故总统蒋经国曾经说过的话。好，当年他就评论了一国两制，他直言中共不守信用，对他们抱有任何期望都是不切实际的，打脸了网友说法。台中有位爸爸带着就读小学1年级的儿子到国小去打篮球，那么当时儿子在捡球的时候遭到一名高中生给撞倒受伤了，而高中生没有道歉，也让这名爸爸气得找对方来理论，双方因此爆发了冲突，甚至最后这名爸爸还赏了高中生1巴掌，双方为此闹上警局，互告伤害。嘉义崇仁医专美容保健科的科服曾经入选为南台湾最美的制服之一，想到现在却有同学投诉了，说这套制服夏天太热，冬天太冷的时候，女性也只能穿裤袜，不能穿长裤。除此之外，学校还要求100个小时校外服务，有学生曾经一站就是4-5个小时。不对此呢，今天校方出面来澄清了，说校外服务都是由学生来轮替，不可能会站这么久。至于校服呢，一直以来都是由学生投票决定的。是汐止大同路日前发生了一起行车纠纷，当时呢一位重机骑士因为钻车缝，结果遭到肇车驾驶按喇叭示警，想到骑士因此心生不满，下车找对方来理论，两个人就因此爆发冲突，当街在马路上打了起来。周末带您来看到，在桃园市接连发生了2起女学生离家结果音讯全无的状况。一名女性的方姓国中生离家2个多月，那么家长家属就控诉了，说是跟大10岁的男友离家，气得提告这名男友又劣又罪。至于另一名徐姓国中生，去年12月4号失踪，到现在已经超过1个月时间，家属在脸书上面 po 文来协寻，但是迟迟都没有下落。现在家属也已经向警方来报案。怀疑是遭到网友给拐走。小朋友感冒喝药水，想不到差点丧命。又来看到，这是一位妈妈的发文，她说自己念幼稚园的儿子半夜因为咳嗽咳不停，阿公阿嬷给他喝了一瓶甘草止咳药水，想不到隔天呢，孙子居然因此昏迷了。事后才知道，原来这种药水是有鸦片成分的，不论是小孩或是大人，只要喝过量都会抑制中枢神经，那么最严重还可能会休克丧命。
放蔡英文在元旦谈话宣布说要分享经济红利，不就有财政官员透露了，说今年的举债数字高达了1285亿元，再加上中美贸易战可能会冲击税收，那么目前很可能会债留子孙。为了九二共识的议题，总统蔡英文现在强硬的回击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那么他强调了台湾不接受一国两制，坚定的表明他的立场。至于昨天呢，他又在脸书发表了500字长文。蔡英文说，民主不是从天上掉下来的。好，现在在网络上面一片赞虾，就连馆长陈之翰他也在直播当中就称赞了，说小英真的是比男人还要男人。但是呢，馆长他的言论引来了另一名网红陈一炮轰，他批评馆长了，他说选前馆长明明还批评总统无能，现在又说有点喜欢，还真是人格分裂。歌神张学友这一回来台湾开唱，那么选在高雄连唱三场，昨天最后一场的演唱会上照例是唱了经典歌曲陪伴歌迷来度过，甚至张学友最后他还演唱台语天后江蕙的 Gay Out， 成为了演唱会上面最大的彩蛋。那么张学友他也自诩了，希望在60岁举办演唱会时候他还可以劈腿给大家看。新北市知名的花园夜市惊传了砍人事件，那么当时呢正值这个晚间人潮众多时段，一名18岁陈姓男子他和一群朋友却在夜市里面一言不合爆发了口角，而其中呢范姓男子遭到嫌犯从机车里面拿出了一把30公分长的西瓜刀，就把他砍到几乎见骨。昨天深夜11点多，在台北市忠孝东路5段上面的一处民宅发生一起火警意外，消防队员获报之后赶到现场扑灭了火势，所幸没有造成人员伤亡。而事后附近住户大家议论纷纷，怀疑是住在4楼的男子恶意纵火。不过由于警方目前还没有查出明确证据证明是人为纵火，火调小组今天一大早赶往现场调查厘清。回到新闻现场，要带您来看到是一名老翁骑着机车就不小心误闯快速道路，当时甚至还逆向行驶在内侧车道，非常的危险。幸好这个时候呢，有一名拖吊车驾驶一看到这样状况，霸气停车来救援老翁，不但替他开路，还引导他正确方向，让老翁安全的下了快速道路。台中到民进党继任党规现在已经出炉了，那么也开启了府院党人事重新布局。传说行政院长赖清德在这个月10号他就会率领内阁总辞，而前行政院长苏贞昌他会回锅来兼任阁揆，并且呢由前立委陈其迈担任副阁揆。外界就分析了，赖清德是因为太尊重蔡总统的意见，反而让他难以施展拳脚。苏贞昌上任之后，以他的资历还有党内地位，比较能够做出小英不想做的事，而未来若是府院硬碰硬，新任党主席卓荣泰他该如何调和顶耐，也将成为他上任之后的一大考验。两新任党主席出炉，那么卓荣泰呢，他是以70%的得票率准备登上主席大位。我们一电视主播陈雅玲独家专访了新任党主席卓荣泰，那么卓荣泰也还原了中生代聚会的关键1.5个小时，同时也透露了行政院长赖清德走定了。就是带您来关心的是，去年底金门飘来了第一例的中国必死猪，事后确认感染了非洲猪瘟，因此这个月4号呢，房检局宣布金门所有的猪制品全面禁止进入台湾14天。不过由于在金门的养猪场现在经过抽检，通通是安全无虞的，因此所有的猪制品中央拟定将会提前解禁。新北市板桥在深夜发生了寻仇案件，一名夜姓男子当时和朋友在路边聊天，结果突然遭到一群恶煞持刀砍杀，造成这名夜姓男子头部受到重创，那么全身也有多处受伤，紧急送医来救治。而警方初步调查，双方疑似是有债务纠纷。把时间交记者张光辉。也是牵扯上了金钱纠纷，要来看到这位是前长荣空姐古婉珍，外形很亮眼，甚至她过去还有长荣随堂之称，在网络上面人气很高，想不到她的照片遭人盗用了，甚至导致一名台大的林姓男医师坠入情网，双方根本是没有见过面，那林姓医师陆续汇款了台币20多万元给对方，就事后才知道遭到诈骗，一状告上法院。而检警追查古婉珍，她是因为照片遭到盗用不起诉处分，但是无辜哀告也让古婉珍直呼实在太瞎了。车祸意外要来看到，就在今天接近中午的时候，高屏大桥发生了一辆砂石车和公务车冲撞车祸，现场呢造成3人轻重伤。我们连线记者翁崇文。
好，的确，这一把战火说的就是九二共识议题。现在蓝绿政治人物大家在脸书交锋，而针对蔡英文总统不承认九二共识，也让前总统马英九就在脸书上痛批了，说不承认九二共识，难道也不承认中华民国吗？还说不解决的话，这两岸问题美日都帮不了忙。至于朱立伦，他的脸书则是被负评给灌爆了，他强调大家爱台湾，但是想法不一样。倒是总统蔡英文，他因为这一次事件似乎声望回升了。曾申彦再度在脸书发文，要大家一起走出同温层，为台湾制造更大声量。而镜头转到国外来看，到是美国联邦政府已经关闭进入第三个星期了。美国总统川普依旧是为了美墨边界的围墙经费和国会僵持不下。现在川普还放话了，他说只要宣布国家进入紧急状态，就可以直接盖围墙。而且呢，他也把问题全都丢给了民主党。他说政府要停摆到什么时候，全看民主党的态度。农历春节倒数，那么抢在贺岁片的档期开跑之前，现在电影主题曲已经先互别苗头了，包括了情歌天后梁静茹还有 Ella， 他们都替国片来献唱，甚至歌曲 MV 还比片花精彩。南投草屯发生一起警匪飞车追逐战，当时警方看到一辆白色轿车准备要上前来盘查时候，想不到这轿车驾驶居然是加速闯红灯跑给警察追，甚至沿路呢还擦撞到两台无辜车辆。那么事后警方逮到人才发现，原来这驾驶是毒品通缉犯。电影要来看到是直播主遭到粉丝诈财，这名粉丝呢向直播主表示自己认识直播平台里面的内部人员，还谎称说可以把这个直播平台点数谈到更好价钱，让直播主来换取汇率差。这名直播主因此就连续投了300多万，就最后才知道这位化名为宋慧乔的粉丝是一名诈欺犯。最新讯息，我们要告诉您，刑事局侦破了一个半导体窃案的案件。这是一家半导体原料供应商6名高阶主管，他们涉嫌窃取了制造电子及氨水的高阶技术，之后呢移转给中国，而这项技术的价值高达了36亿元。最新讯息是，这6名涉案主管现在已经遭到了法院收押。而说到钱，还要来看到是总统蔡英文元旦谈话说要分享经济红利，不就有财政官员透露了，今年我国的举债数字高达了1285亿，再加上中美贸易战可能冲击税收，政府打肿脸充胖子很可能是会债留子孙的。但是这样的红包究竟发送对象是谁，传出针对是经济弱势族群，也因此引发外界质疑，认为这样的做法或许并不能够有效刺激消费，甚至国民党立委曾铭宗还直呼说这是政策买票。说到去日本玩，从今天开始要多花钱了。那么日本正式向旅客来征收每个人1000日元的观光旅客税，而这笔已经增加的收入将会利用在改善出入境系统，还有促进旅游业发展。现场要带您来看到，在台北市有一名7岁的幼童，因为到了就学年龄还没有上学，社工和教育局在经过追踪之后，居然是从母亲口中得知孩子早在1岁时候就已经死亡了。但是小朋友的埋尸地点在哪里，这位妈妈始终说不清楚，监调是持续列管，要求这位妈妈每天都要到派出所来报到。但事实上除了这件个案之外，根据台北市教育局统计，目前还有3个人应该要就读小学，但是都没有报到。而妈妈骑车载女儿，但是下面这样的画面要来看到，很多网友惊呆了，因为看起来好像是女儿骑车载着妈妈以及另一个姐妹。这在影片当中，因为妈妈当时骑蓝色机车，前方还坐着2名女儿，其中一个睡着了，也因此妈妈是用左手抱住她，而左边的龙头呢，就由另外一个坐在踏板椅子上面女儿扶着。乍看之下以为是女儿在骑机车，但实情应该是这位妈妈单手骑车，前方女儿只是扶住龙头。而这一幕也全都被一旁驾驶的汽车乘客拍了下来，直呼这样的画面太夸张了，真的看起来非常可怕。而中国广西玉林有一名6岁男童，日前在家里面吃花生，结果不小心噎住窒息了，心急如焚男童母亲尝试各种方法来急救，想不到最后还是救不回孩子。好，主播。高雄市大寿区的旧铁桥是知名的旅游景点，想不到传出了暴力事件，当地就有摊商表示自己的亲戚呢去年底使用公厕就差点被关在里面，当时大声呼喊却遭到管理员辱骂垃圾，还挥拳痛殴，事后摊商也向辖市派出所来报案。而根据警方初步研判，这起冲突疑似是因为摆摊所引发的纠纷。
铁超市。第76届金球奖的颁奖典礼就在台湾时间今天早上正式展开了，而颁奖结果陆续出炉，其中美国歌手 Lady Gaga 她就以歌曲《搁浅》带拿下最佳电影主题曲，这是她拿下的第二座金球奖。至于另一位曾经饰演过蝙蝠侠的男星克里斯汀贝尔，他夺下了音乐喜剧类最佳男主角，他在电影《为富不仁》当中扮演了美国前副总统钱尼，还因此增重18公斤，如今第一次拿下金球影帝，也让他直呼一切努力都值得了。今年是暖冬，那么乌鱼子业者可以说是体会很深。由于乌鱼怕热不怕冷，但是最近南台湾动辄30度的高温，也让乌鱼子产量少了3-4成，当然尺寸重量也明显变小了。往年是以4两重的居多，但是今年呢，乌鱼重量都只剩下一半，不良率增高，连带成本也多了20%左右。就业者形容了，说这样状况是10年来最惨，今年乌鱼子的价格势必也会跟着上扬。而南北天气差很大，受到东北季风的影响，北台湾民众今天一早出门感受上还是明显偏凉的。这星期的天气从今天开始一直到周三，北台湾温度还是偏低，高温顶多是22度，倒是中南部天气很稳定，现在南部地区高温上看29度，但是要留意日夜温差大，预计到了周四全台各地天气才会放晴。感谢您收看，祝您平安，我是许耀勇，我们再会。